暖暖咱们客，咱来故事ทั่万地。庄脚囡仔用心话，咱的故事探万地。欢迎空中好朋友收听暖暖咱们客。足久以前有一间三合院绘本故事。竹仔甲咱台湾人的生活非常的亲近。回想咱细汉的时阵，厝内有偌济物件，拢是用竹仔做的。房间的面床、桌仔、椅仔、桶匙、灶骹的菜箸仔、茶饭的饭匙、甲食饭的箸，甚至连厝有的嘛是用竹仔起的。所以古早人爱种竹仔，因此青青的竹叶配红红的厝叶，嘛是咱台湾农村上接近的画面。毋知空中好朋友是毋是嘛对透风落雨的时，满天飞的竹叶啊，充满难忘的印象呢？暴雨过后的清晨，屋瓦和晒谷场上布满丝漉漉的刺竹叶，一阵清风吹起，竹叶翻飞，变成满天的绿色小鱼。在六婶婆的后院里，小小莲雾落了满地，一个个水灵灵、亮晶晶，像叮叮当当的小风铃。风雨过了的透早，厝徛和厝埕拢是澹漉漉的刺竹仔叶。一阵风吹来，竹仔叶摇摇飞，变作青色的鱼仔，在空中四界游。阮蒋先生请点照就好。志贤送两卡行李箱仔爬行，涂骹无介平，行李箱仔的链仔有淡薄仔歹塞，真无简单。行到转弯的所在，已经拼出一身躯汗。细汉的时阵，敢有遮歹行？好佳哉！搁挖一个挖就到厝啊！一只青色的狗仔对志贤后壁走过来，对伊一直吠。哈利，你是哈利？唔对啊，哈利是黑色的啊。弟弟，等我一下。一个囡仔对伊后壁骑脚踏车过来。你是啥？为什么伫遮？我要看卖咧。你叫做黄冠廷对无？你哪会知？啊，我知影你是啥。囡仔话讲煞，脚踏车骑咧就走，狗仔对咧后壁喐，志贤阁继续塞行李行。啊，拢无变。我过迄边竹林，就看到一排厝，甲英国同款，红厝遐白饼倒，一支一支细石仔的条仔，互志贤骨落当的思念变做目屎，伫目眶内淋。竹啊，哪像变济啊？志贤哪笑，目屎嘛哪对咧淋落来。离开台湾10冬，到了第3冬转来一摆，伊已經7冬毋捌踏入即个伊入書夜夢的所在。
你叫做莉莉，是哈利的囝吼。敢是阿贤？志贤头打起来，有人行出来订外对这边喊，刷落去，阁有其他的人对咧行出来，有老有幼，闹热的场面，甲记忆当中一模一样。阿贤，好精神啊！你毋是要甲阮做伙去万德桥啊？妈，我要去。志贤赶紧爬落眠床，甲妈妈替伊准备的薄长仔衫、甲长裤，还阁有雨鞋穿起来。哇，这么多人！大厅已经集合足侪人，除了因一家口6个人，还阁有大姑、二姑甲四叔公，大家拢挂手腕、递过来啊，一人一个担。爸，这足爱呢。就是爱赶日头出来进前，甲竹叶挂起来。你敢真正要綴，还是要转去困？我要去。要去就乖乖綴好哦，袂当互白乱走。阮是无时间通照顾你嘿。我大汉啊，毋免照顾。上好是安尼啦。妈，我嘛要爱一个担。阿贤爱向担哦。会啊，大哥，我是大汉啊呢。来，这个架互你，过日仔伫咧，所以我甲你包含。哦，阿贤这身穿起来，佫真有班，真正大汉啊呢。我要读小学。对啦，要读小学啊啦。哈利嘛要跟咱去哦。当然啦，哈利去满得远，就亲像咧行走骹共款啊。好啊，咱行。爸爸带头对亭外口的小路行对后山，迄是因兜种满地的所在。咱要落雨啊！以早咱倒山定定讲，雷拍得120日，真正准。已经落一站啊。爸，拄则是一公讲的迄句是啥物意思？迄句话意思是讲，耕地铁工若是单雷，雨就会落120天啦。今年耕地铁工确实有单雷讲呢。敢已经过120天啊？今年耕地是旧历2月初5，今仔日是旧历4月初5，安尼是几工？4个，我袂晓算。二哥，你敢会晓？我嘛算袂出来，开地就是爱落足久的啦。这是落雨呢，阿公足厉害的。迄是恁阿祖甲我教的。阿祖足厉害的。阿祖上厉害的代志吼，是生8个囡仔啦。安尼哪有算济？迄隔壁阿顺弟啊，因兜生10个。做事人爱种田、种菜，拄着出笋的时阵，万德笋5月节，万德叶，都遐尼济骹手，要哪会舞会过来？我上爱阮细汉的时，即万德笋倒来一大鼎煮，哪做哪食，足好耍的呢。我爱食，袂爱切笋啊，手拢切到你要断去啊。咱兜种的竹笋真正甜哦。四季嘛做的各种竹笋料理，拢足好食的呢。我爱啉四季嘛的竹笋排骨汤。我嘛爱啉竹笋排骨汤。
我嘛是。注意看路，落雨天路骨，若跋倒就无好耍啊！5月节食肉粽配竹笋汤是上着味的呢。哦，若阁有西瓜吼，也阁较好呢。啊，阮火成阿公今年西瓜真甜，到时才摕去互四叔阿食。哦，这火成啊真厉害，阿饲鹅，阿种西瓜。饲鹅大好大歹，成本又阁悬，种西瓜较实在啦。西瓜嘛是看天气，今年雨水拄拄啊好，天公伯也有甲咱疼。嘛毋是当年雨水都拄拄啊好，旧年雨水无够，叶叶发了较细，计数嘛真歹。对吼，旧年粽虾拔起来足细粒的，大粒、细粒拢好食。讲到食，你就做有精神呢。我爱食肉粽，阿嬷白的肉粽上好食。阿母，你这个孙无白听的哦。阿贤哦，爱食有白咸鸭卵的啦。阮阿母吼，敢若会记得吼，金孙爱食啥物？哎哟，好啦，我知影你爱食蓝土豆的啦。阿母有听我会去款了，倒来甲你斗阵北。好。我嘛会转来北。做啊，今年拔几斗啊？加拔几粒仔互我呢？叫恁阿叔过来斗北，要爱偌济就有偌济啦。无问题啦，阮阿叔啊拢来遮学功夫，就是白肉粽了，秘诀拢还袂学着。咱白肉粽炒料上重要，香菇、三层的虾米、甲红葱头、土豆、糯米做伙炒互香。爱食咸鸭卵的，蓝咸鸭卵。若爱食辣子，就加辣子。甲肉粽拔好圆。咱的竹球啊，拔出来粽吼，香滚滚，迄外面是买袂着哦。说啊，讲到我是要流喙烂啦。伫足久以前，有一间三合院。广播剧也未演线，今仔日故事的主题讲到竹仔。竹仔甲咱台湾人的关系真亲，尤其是伫过去的农业社会，竹仔量的是无所不能。生活中各种的器具，差不多拢会当用竹仔来做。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凤杰老师对竹仔嘛有真深的体会。刷来去，咱到阵来听看卖咧。台湾人的厝体，厝边常常种刺竹做隔篱，刺竹木满是，会当通防避贼偷，寒天顺煞避冷风，有真好的功能。竹仔的品种真侪款，较常看有麻竹、刺竹、桂竹、巴耳仔竹、绿竹仔、剑竹、观音竹等等。其中观音竹是观赏看水用的。体型幼枝，叶长长，一粒水，种入厝骹真正硬气。毋过，伊无啥会发竹笋。若是以外竹仔，拢总会发竹笋互人食。桂竹春天发春笋，嘛有叫果仔笋。有人讲做石果仔笋，拢是山抽长长，真脆身、真好食的笋啊。绿竹仔、剑竹。专门储食竹笋，绿竹仔笋、剑笋是热天时海产蛋特别的好食面，有特别的口味。麻竹笋较大颗，生产期较长，产量上介济。做菜笋以外，
摕来做汤笋，也是苋笋干、白笋干拢会当食规年通甜。敢若麻鱼仔笋是伫冬天才发笋啦，所以叫做冬笋。冬笋较细枝、较幼稚，脆身，风味无相共。因为冬天敢若伊有，所以价钱特别悬。但是若到清明过，冬笋就变做春笋啦，伊的价值就大落去。改名叫做麻鱼仔笋，就显出伊的原形。伊会发较大枝、较大颗，但是风味嘛差真济去啊。众人一路讲笑，不知不觉就行来到麻竹园。拄正的小雨嘛已经停困，逐个人为找好，就将下伫担仔内面的竹叶刀摕出来，将连竹枝的竹叶挂起来。一层挂完，再搁换另外一层。挂到差不多啊，咱好落山，明仔载再过来。转来到大埕的时，天拄光，众人精神还阁真好，敢若腹肚枵啊。芬啊，你紧去煮糜互大家食。哦好，阿辉，你来甲妈妈斗骹手。阿贤去甲水道头拍开。虽然竹叶已经有擘着雨珠啊，毋过就爱喷过较济水，保持青翠。爸爸喷水的时，大哥因去搬椅头啊，一人一个位。甲竹枝顶面的竹叶一叶一叶挂落来，一时啊，规涂骹甜甜拢是竹叶啊。原本想要斗相共的阿贤跳来跳去，拢找无伊会当出骹手的所在。我今毛要创啥？乖，你去甲哈利耍啊！我想要斗骹手嘛。阿贤，你甲阿哥这边较细竹叶啊，摕较远咧，才会无爱啊。大家人的竹叶啊，拢无爱哦。对，你甲竹叶啊刷走，安尼阮较好做事。这我会。来食糜啊！众人将手里的竹叶刀放咧，行入去灶骹。圆刀仔顶已经缀好一碗一碗烧烫烫的竹笋仔糜，还佫有咸鱼、酱鸡、苋菜心、豆乳、面天、土豆、肉酥，还佫有拄煎好蓝豆油的两包。众人哪食哪开讲，志贤一个食饱都坐袂牢。哈利，咱出来耍。志贤甲妈妈放伫门边的红雨伞，举咧走出去外口。规工噗噗跳，囡仔人活泼好啊，必须这唔好。细节讲，恁厝里的囡仔拢真熬读册，安尼拢毋免你烦恼。爱读外册，读死册无效啦。恁大姑婆的后生读甲朴素，连饭都袂晓煮。哦，阮阿贤啊，若是会当读甲朴素，我就会偷笑啊啦。管伊是毋是会晓煮饭？志贤居伫泥子骹用纸凹船啊，听到众人的笑声，回头看一下，又搁随后哈利的动作醒去。哈利，你咧看啥？哈利伫顶斗迄堆花巴离鸟的竹叶仔内底咧片，志贤举红雨伞走过去。这高水的落来啊，囝！涂骹竹叶仔顶面有一只差不多甲志贤的指甲平大的细只螺螺，慢慢啊咧扫。还有呢？志贤甲顶层的竹叶掀开，发现下骹还佫有几落只更较细只的螺螺。志贤看甲当趣味，风伞透起来，甲大埕半打的竹叶仔找甲四界赢飞。落来，我落来姐。志贤约竹叶仔。哈利约志贤，竹叶仔一时啊伫涂骹练，一时啊搁飞去顶悬。
因两个就对咧念伊哭了，念伊个跳起来。飞起来，飞起来，我嘛要飞。志贤甲红雨伞拍开，伫满天飞的青竹叶仔内面，规大埕走来走去。这已经是20几年前的回忆。迄满天飞的竹叶仔，袂输是画面点起的电影。伫志贤吊搭甲孤单的时阵，拢会想起迄个透早。迄个透早有一大群人闹热滚滚挽竹叶仔，就亲像即阵眼睛出来迎接伊的人，有老有小，因笑眯眯，互相扶搀，对伊行过来。还佫有啥人咧？当然是上疼伊的阿公甲阿爸。志贤甲行李下咧，对因走过去。风又搁吹起来，甲顶那吹甲沙沙响，吹动满天飞的竹叶仔，就亲像20几年前迄个落雨的透早。今仔日的绘本故事广播剧《落雨过透早》是由吴静芳原作，吴静芳热家书编剧，洪秀芬台语校正。绘本朗读华语版林宇正，台语版叶怡欣。剧中的人物甲声音演员：大汉的志贤杨冰英演出，细汉的志贤陈义如演出，黄冠廷、苏信武演出，妈妈洪昭文演出。智慧李东文演出，爸爸纪炳志演出，大哥苏玲仪演出，二哥林明阳演出，四叔公张志宏演出，阿公林瑞坤演出，阿嬷林秋霞演出。空中好朋友，收听的节目是江苏主持暖暖专门课。咱今年制作的主题是马哈故事绘本。足久以前有一间三合院，这本绘本内面有50几张画了足水又阁足可爱的图，嘛有文字来描写作者伫囡仔时代带伫庄卡的故事甲心情。空中好朋友，若有想要得到这本绘本，请你赶紧就咱专门课电台的网站。只要帮咱写一份收听节目的文件，就会当参加绘本的抽奖。咱每一届会抽出8个至10个幸运的好朋友来赠送这本绘本。也咱后一届抽奖的时间是伫明年1月31号，请大家把握机会，就咱专门课电台网站来写文件抽绘本。电台网络的地址是 www.fm899.com.tw。若是记袂起来，嘛会当 Google 搜寻专门课电台，同款会当找到咱的网站，邀请大家做伙来参加。你看咧，真冷霜，水牛食草顺残花。乌树牛仔来做伴，脚车顶徛咧看关山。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，你看咧雨丝香。暗灯吃白影闪闪，五树山高红的hen，金石脚月娘出遐顶。